现在台风的脚步是进逼台湾，紧接着我们透过卫星图呢，先带你们来看看的，就是现在它距离台湾又更近了。目前在花莲的南东方410公里处的海面上，以每小时22公里的速度持续朝着西北方向直扑台湾而来。而现在它的强度是增强到每秒是38公尺，而暴风半径是来到的是200公里，也因此对于它的威胁恐怕会再更增加。而现在陆上警报的范围呢，已经是扩大到整个台湾本岛以及外岛地区的蓝屿绿岛都要多加留意，而海警的范围一样是在巴士海峡北部以及在东半部的海面，所以说提醒大家呢，避免呢前往海边来活动会是比较恰当的。太平洋高势力如果再减弱一些的话，有可能会是北偏的情形。如果形成西北海的话，恐怕会对于北部地区来说威胁会是相当大。但是现在看起来呢，中心有可能是从这个台湾的北部来穿过，也因此呢，登陆之前北部东半部风雨交加。但是登陆之后，整个雨区就有机会是转移到西半部一带了。而至于一直要等到呢礼拜4的上半天呢，台风就会是渐渐的远离台湾。不过呢，透过雨区分布图，我们来看看哦。那么今天的天气最主要是受到台风的外围性影响，所以说像是在北部啦、东半部呢，就要留意可能会有间歇性的大雨的情况发生。不过中南部地区现在感受上还没有这么明显哦，所以说呢，在午前还是比较晴朗炎热，午后就要慎防雷阵雨。像是目前今天在早上9点多钟的时候呢，在新竹地区感受上呢，高温已经是飙高到34.2度了，最主要就是受到这个背风面下沉气流作用的影响，所以说今天还是要多多补充水分，慎防中暑的情况。不过透过画面我们可以看到当整个暴风圈移入进来之后呢，在北部、东半部呢，风雨都会是逐渐增加，最主要今天下半天到明天一整天，尤其台风我们可以看到它是逆时针方向来旋转，也因此接下来呢，我们可以看到礼拜3整个西半部地区都会是狂风暴雨的情形。特别再次提醒，这一次台风影响范围就是在西半部、宜兰、花莲都要多加的留意了。而紧接着呢，我们带您来看看，就是气象局这一次所预估的总雨量预测，雨势最多的地方就会是落在宜兰山区，上看到1000毫米，而甚至呢，在花莲山区以及在苗栗以北的山区，也有机会是上看到900毫米的雨量。而至于平地的部分，则是要留意在双北市地区以及在宜兰跟花莲呢，有机会是达到了500毫米的雨势，所以说低洼地区一定要慎防会有淹积水的情况发生了。最后面还是要叮咛大家麦德姆台风呢还在海面上持续在增强，也因此呢，海边的风浪真的很大。北部跟东半部今天有机会出现间歇性的雨势哦。而到了今天的傍晚，暴风圈就有机会触及到东半部的陆地。明天早上，中心就有机会是登陆到台湾、宜兰跟花莲，都要多加留意了。而至于到礼拜4的上半天，暴风圈就会是渐渐脱离台湾。但是这时候中南部地区还是要稍加留意，因为西南风有机会带来水汽。礼拜4过后，中南部还会再持续的下雨。好，以上是最新的台风讯息。